观众朋友你好，我是吴国正，欢迎收看今日12月20公视台语台下晡新闻。咱赶紧来关心上要紧的几项新闻事件。交通部公路总局宣布，讲苏花公路山区路段改善计划已经完工验收，明年正月初6就会规抓开放通车。台北市透明迎接新年暗会，交通管制比较过去提早2天，12月23就会开始管制信义计划区4边。印度有真侪市民抗议政府新通过公民法，内容有代表是头尾16天内已经造成9个人死亡。观众朋友，咱先来关心交通部公路总局头拄宣布讲，对花莲台东的民众交通方面真有帮助的苏花公路山区路段改善计划已经完工验收，明年正月初6就会规抓开放通车。交通部公路总局表示，讲已经确定各项设备正月初5进前拢有法度打着好势，所以才来宣布正月初6下晡4点要准时开放通车。迄日来主持通车典礼是行政院的陈其迈副院长。交通部嘛望这回旧历的新年会当互宜兰、花莲迄方面的国民加一撮安全佮可靠，对待自然的环境嘛有法度兼顾的新车路。咱嘛赶紧来关心台中一个今年才20岁的少年妈妈，巴肚底囡仔拄顺月无偌久，结果刷骨甲溢脓，佮吐甲真严重。医师检查就去发觉讲，这个幼婴大脑内底已经出血几落摆，原来就是少年老爸因为囡仔骗袂掂，大力甲伊抱起来害。医生嘛提醒讲，若幼囡仔真接吐，骹手的筋肉佮硬正，这就要赶紧去找先生咯。伫台中有一位20岁头一摆做妈妈的人，因为囡仔出世也未满月，而且佫一直屙奶啊，佫吐，互送到病院急诊。医生发现讲，婴仔头壳内面有出血伤痕，有新也有旧，怀疑是去互大人虐待。他的前心门的状态就是他已经明显的膨起，而且摸起来的质地已经像皮蛋。那如果说前心门有这样的反应的时候，意味着颅内绝对有一个让他压力变高的状态。医生表示，3个月来，婴仔头壳甲颔棍拢真容易受伤。大人伫咧摇囝的时阵，伤过大力，拢会造成脑部的伤害。这个查甫婴仔拄送来时阵，脑压真悬，好佳在有救回来，也提醒大人，婴仔若是一直吐、眼神呆呆，骹甲手拢紧起来，就要赶紧送病院。他会是比较喷射状的吐奶，但是身体有明显不适的孩子，他在哭闹的时候，他的身体背部是整个拱起来，是所谓脚弓反张这样的情况，甚至手脚啊会很生气的舞动。头部部分，颈椎这样。除了吐奶，还有别的症状，是有的会痉挛还是什么之类的。红红幼儿婴仔未晓讲过，不过医护人员会当透过囡仔镜头来了解囡仔是安怎互对待的，甚至甲大人所讲的话斗袂白，拢是医生判断的根据。提醒各位爸爸妈妈，若阵婴仔一直吐、头壳遐挖天门的所在，若是有破一愈，就要赶紧送病院。记者综合报道。咱赶紧来讲印度这边面，印度有几个大城市拢有市民行上街头，抗议政府新通过的公民法内容有带偏见甲藐视。这回抗议头尾已经16天，嘛造成9个人死亡，警方佫掠几200个人去了审问甲监禁。虽然政府已经伫真侪所在禁止游行，嘛将网络拢撤掉，不过依然有一阵接一阵的民众行上街路，发出心肝头的怒火。印度全国各大都市19有几万人行上街路抗议因口中反穆斯林法。印度当局为了减少街路运动，伫首都德里、北方省甲诸城工业重地卡纳塔卡省几个冲突地区实施禁止集会游行，甚至是关网络通讯的措施。不过民众照常行上街路示威，警民冲突的场面也愈来愈厉害。芒格洛市警察以示威者想要放火烧警察局为理由，对抗议民众开枪，造成2人死亡。Clearly will enforce and will see to that every action required to uphold peace will be done. Okay? You call it curfew, you call it prohibitory order, we will enforce law and see to that nobody creates any violence. 另外一个爆发严重警民冲突的地点是北方省的勒克瑙，示威者放火烧停伫路边的车，警方发射催泪瓦斯，过程当中有1人死亡，10几位警察受伤，112人被掠。
印度网络社群媒体一直出现各政党、公民团体、学生甲一般民众，呼吁大家一定爱去参加，不过一定爱和平抗议信息。And as a citizen of this country, and as somebody who has been born and is grown up with a certain idea of what India is, it is important for me to raise my voice for refugees. 印度国会顶礼拜通过公民法修正案，来自周边3伊穆斯林较济国家，巴基斯坦、孟加拉、阿富汗的非穆斯林非法移民大开大门，欢迎就地合法摕到公民权。不过，上有争议的新措施是，莫迪政府计划展开全国性的人口登记，任何无法度提出文件证明祖先出身印度的人，会沦为非法移民。举例来讲，东北部的阿萨姆省有190万人，就可能变成无国籍的人。批评者攻击莫迪领导印度人民党 BJP， 想要将境内2亿多穆斯林边缘化，新法阁违反宪法政教分离的规定。记者综合报道。说到这嘛是今日的大代志。中国国家主席习近平早起去到澳门参加中国接收到当第5届行政长官宣誓就职的典礼。习近平演讲的时，伊毋但搁再提起一国两制，态度嘛大真硬，讲香港甲澳门的事务，这是中国的内政，无通甲互外口面别国的势力来伫咧比手画刀。澳门金莲花广场今仔日早起8点举行回归20周年的升旗仪式，由新任特首何一成主持，包括中联办解放军等900人参加仪式。中国国家主席习近平第3天访问澳门的行程，早起10点参加澳门政府第5届就职典礼，同款是笑眯眯、豆豆行去日台顶，看澳门的行政长官何一成甲主要的官员宣誓，落尾就发表演说。澳门回归祖国20年来取得的成就，举世瞩目。澳门地方虽小，但在一国两制实践中作用独特。习近平头起先肯定澳门肯定实践一国两制，学了澳门完成基本法第23条，各有国家法等立法。伊提出4点经验甲4点希望，希望澳门政府伫治理顶悬做伙进步，包容共进。刷落来态度就转变，态度是两边大争的，表示香港甲澳门的事务拢是中国内政，袂当互外部的势力介入。香港、澳门回归祖国后，处理这2个特别行政区的事务，完全是中国内政，用不着任何外部势力指手画脚。中国政府和中国人民维护国家主权、安全、发展利益的意志坚如磐石，我们绝不允许任何外部势力干预香港、澳门事务。习近平嘛讲到，中华民族走向伟大复兴的路是袂当互阻挡的。香港、澳门甲中国内地会做伙发展，共同欢迎。习近平下晡结束访澳行程，离开澳门。记者综合报道。政治说分明来讲，蔡英文总统早起讲到国民党的总统候选人韩国瑜，咧批评伊青年创业贷款的政策是超因迄边的这件代志。蔡总统讲，这正就是韩先生根本就无了解执政的人咧拍拼社会。早起行政院苏贞昌院长咧甲监察委员简报施政的成绩的时，嘛甲话讲对，有的人规喙拢暴猪肉，煞搁咧嫌讲政府做无工课。总统蔡英文20出席立委1天同齐首演的竞选行程，针对国民党总统候选人韩国瑜批评蔡英文偷抄伊所提供的青年创业贷款的政策，伊反驳这代表韩国瑜根本就不清楚国情。那他自己提出来的时候，那就发现我们好像有在做，或者是有在讲相似的情况，他就说我们抄袭，这个充分的表现出一件事情，他真的不了解我们这个执政在做什么。面对前副总统卢秀莲批评讲，是安怎民进党民调这么悬，所以也是要来杀反渗透法。蔡英文表示，法案甲选举无关系。蔡英文嘛回应区议的指控，讲伊捌讲过两岸将规划的统一，叫区议有证据来提出来。反渗透法不是跟选举有关，反渗透法是跟这个国家的安全有关。中国对台湾的全面性的渗透，尤其
在选举的时候大家感受更深。另外一方面，行政院长苏贞昌向港委干部的时阵，强调讲要防范非洲猪瘟、杀大象回大甲同婚等等的政绩，毋过嘛那就是咧讲对手的镇压伫有后卡。有人满嘴吃了猪肉，还嫌蔡政府没做事、不会做事，这是口是心非最好的注解。针对国民党副总统候选人刘成正批评讲，苏贞昌应该爱上礼仪念体课。蔡英文表示，选战拼到紧，规个国民党讲话已经离经。若是韩国瑜镇压杀讲选战可能搁一届来发生319两粒枪支事件的讲法，蔡英文认为讲选战稳定连线的人袂做这种代志。记者综合报道。换来讲，韩国瑜这边面早起伊人去到金门，伊一个到地就发出观光和医疗，讲这两项要帮助外岛的政策。另外，昨韩国瑜就形容网络直播，批评蔡英文总统超越青年创业贷款的政见。早起因的阵营力头嘛，搁加强，毋但攻击政府青年的政策，搁讲民进党拢是任用私人亲信去坐大位，这款情形是真严重。国民党总统候选人韩国瑜金门倾听之旅，因为远航停办延期，20到金门议员有大批支持者收听。韩国瑜阁拍出观光医疗牌政策。我们将来大力发展观光业，我们认为金门是可以扮演一个非常非常重要的角色。金门医疗人员增加，设备也增加。韩国瑜19到成伫面册开直播铺论。比如政府爱为少年人创业，不过也阁批评总统蔡英文抄袭青年创业贷款政见，聚焦青年政策，韩国瑜阵营阁加重力度，批评蔡政府青年政策跳票，帅气阁批评民进党丢下现象应该爱终结乱象。那升迁要攀派系，我想这边你可以全部看到了。那最经典的就是吴鸿谋，因为他来自我们高雄啊，那他是只要出事，他可以下台负责。但是保证下次得到更好的派用哈。除了批评对手，韩阵营也强调廉政建设。对国产署开挖对渣沙礁案，韩阵营阁批评国家机器打压。我挖出来的所有的沙石都是干干净净，一点问题也没有。那么好像有点失望哦，所以说下礼拜还要继续进行检验跟抽查。那么基本上，我们对于这样的行为感到非常的不耻。另外，韩国瑜豪华主题案件，金管会认定台北变相资金融通，内部定数有疏失，相当应罚480万。韩阵营认为，真侪人斗阵贷款，不应该将焦点拢放伫韩国瑜身上。选战接近，各阵营继续架空交会，拼空战也要拼独战。记者综合报道。咱来讲，亲民党总统候选人宋楚瑜早起去到云林嘉义这方面探访，伊也阁讲起明仔载高雄市要举办罢免和消停韩国瑜这两款游行，阁讲真烦恼的袂输那像火车烧龙共款。宋楚瑜嘛呼吁另外两个总统候选人就要发挥影响力，唔通选举选到老岁，安尼是会互台湾顶顶下下拢会感觉真无面。我关心的，明天2辆火车要对仗。昨天我跟美国的在台协会的处长，他来看我，我特别的提到，就是台湾的民主过去，从来是全世界民主国家的楷模，从来没有流过血。我们选举非常平和，我倒过来要呼吁，明天不要对撞。不要让选举变成流血，变成台湾觉得脸上蒙羞。宋楚瑜早起是去参观云林县福建青年协会，为着遐较弱势人士所设的庇护工场。伊来是讲起，真无爱看到明仔载高雄的游行，双方会去发生冲突。另外，伊嘛批评执政党，讲若正经通过迄部反渗透法，别日仔伫咧中国发展，迄200多万的台商，因的清白又搁安怎样来证明呢？宋楚瑜下晡嘛去嘉义拜访地方真出名的企业 Nice 集团，因敢会公开挺宋楚瑜，这也是一件真受人注目的变化。顶日因为瓜文提讲有网络的红人去甲蔡英文总统提100万，绿党打出来讲要甲告，煞去互瓜文提用话口说，双方是发甲一句来一句去。另外，民进党要拼反渗透法通过，敢会影响到捌伫咧台北、上海双城论坛讲起两岸一家亲的瓜文提的瓜市长嘛望民进党若要立法，就要将约束的范围讲个清楚。
选举特别高啊，平常时正爱骑铁马的台北市长郭文铁出席马祖驻台400年自行车环岛活动的记者会。前一阵啊，郭文铁讲有网红收总统蔡英文100万翕影片，绿党呛讲要提告。郭文铁则以皇帝不急太监颠倒急来敲死绿党。绿党的不分区立委候选人郑慧文就批评郭文铁未来准讲带领家己的政党，恐惊会有较早皇帝的思想。当然，在21世纪本来就不应当有太监的行为啊，可是为什么导致有人要做那种太监的行为，就没办法了。要伫咧双城论坛弹出两花一家亲立场的郭文铁，对民进党团要拼伫咧12月31日会期结束之前完成反渗透法的三读，这是不是去影响到未来双城论坛的空间？郭文铁认为，着爱甲反渗透法的规范定义好清楚才有影。以前我们民进党政府是对大陆呛虾嘛 ，OK， 那就算了。不过反渗透法规范的对象好像是我们自己的台商跟台湾的人民嘛，这个在目前两岸交流密切的状态下呢，除非讲得很清楚，你知道，不然会引起很大的疑虑哦。离投票的时间愈来愈晚，第三势力和小党是拢和郭文铁伫咧对射。郭文铁正正对网红收钱这件代讲伊失去记忆，去互前市府发言人林浩明批评伫咧地青，绿党也呛讲要告郭文铁，这是互郭文铁真无欢喜，讲这到底和绿党什么地带？伊也甲炮灰上尊蔡总统的竞选项目。我觉得奇怪，林浩明为什么对这个猛追穷打的啦？他这么喜欢农会，我们就真的煞有介事来调查一下。因为你们管道太多了，那包装来包装去的太多了。这民进党现在，如果你叫蔡英文公布竞选账目，那把它藏在哪里也查不到。选举以来，郭台铭也跟郭文铁的关系真微妙。19，郭台铭邀请郭文铁参加台大癌症病院的活动，结果郭文铁却临时拒绝，这是不是代表郭郭两个人的关系出现变化？外界也是真关心。记者阿明晶、张玉水台北报道。当时有劳工团体咧不满讲，早日总统选举的政见会3个候选人，拢无提起关系劳工的政策，就宣布讲，新历正月初4，因会按国民党的门卡口优先甲对亲民党去，才伫咧民进党的中央党部挡店，要求各党回答劳工团体的主张。另外嘛有高等教育甲同性恋运动的团体，拢趁选举未到进前，提出政策的主张，要让候选人参考。国党总统候选人18第1场的政见发表会，若像辩论会，去外界形容做是刀光剑影。不过劳工团体不满3个候选人，其实拢无提出劳工的政见，所以各劳工团体趁选前组成2020公投，要求3党回应公投今年所建议提出来6大诉求，包括劳体薪资雇主提拔拄6%增加到9%，增加固定假日、降低工会筹备的户等等等。国民党时代我们算了。但是到了民进党，号称民主自由的一个政党，他有改革这一个劳工的权益吗？助工会的权益吗？环顾我们台湾周遭的国家，包括对岸的强国人，都没那么高。除了提出6大诉求，公投嘛要求赶紧解决各岛收费员的争议。这个政府是背信了，这个政府当他拿出来是当做他的政绩的时候，到最后是一场笑话。我们在瘫痪国道的时候，我们上1take假的时候，还要请大家共同来声援。那劳工伫咧选前要求候选人表态，教育界嘛不满政见会面顶，3个候选人对高教议题一个字都无讲到。韩国瑜呢，他还是在谈双语教育啦。那小英呢，在谈幼托，可是对于有关国家竞争力的高教啊，竟然都没有琢磨，真的很令人失望。各个团体提出10大高教问题，爱候选人提出解决的办法。做孩子的榜样，选举不要扯谎，选举不要扯谎。最近政治人物伫咧造势等等的场合讲出真侪性别歧视的话，同志团体早起是预告会甲人物同志大补贴，加互发言不当的候选人，也是政治人物，要求伊唔通为着选举就来伤害还有霸凌社会少数的人。记者综合报道。咱搁来关心远东航空顶日临时宣布停飞，民航局已经通知因会采取废除职责的处分。交通部当时讲，远航迄边已经有提出补充的报告，等咧等民航局审查判断。总是因为短期间内远东航空要搁飞是有困难，交通部也已经安排军机搁有专车，全要支援过年时外岛接送的交通了。远东航空这个月12号已经宣布停飞，民航局隔天行文予远航，通知要废掉因的执照。远航会当伫18进前提出说明。交通部证实，远航伫13甲18两个时间点拢有提出一份报告，
说明未来继续经营的细节。民航局正在审查当中。18号下午5点要结束，结果他们2点多的时候又送来一个补充的说明，所以现在民航局跟律师他们也对于补充的说明在做一些讨论。那最终的结果，他们如果他继续的话，就是这个不用报到交通部；如果要对他进行废照，这个部分是依法必须报到交通部来核准。远航表示，算出意见陈述书了后，目前全体员工正常上班，因应暂时停飞，安排机组员进行机上安全课程等教育训练，嘛鼓励员工趁这个机会消化还未休了的年假，1月份的薪水也较发，继续营运无问题。目前远航就是还是静待民航局的决定啦。那员工还是一样正常上下班。然后我们也是有鼓励员工休假，有的休假补休啊，就是反正我们现在是鼓励同仁休假。不过有机会复航，无具体的答案。交通部表示，民航局对春节的班机已经有备案，离岛航线优化性甲入营放大机型甲加班。嘛启动军机甲海运备湾，预计23公布后一波春节加班机的开放时间。另外，远航的两岸甲日本航线会协调入营甲华信，向母公司中营甲华航这区域航线下体飞机甲机组员，伫机组员甲班机的支援之下，预计当负担春节期间的运营。记者综合报道。在地上大条，咱先来讲高雄市内，咧甲人烧送人生上尾蛇的殡仪馆，本地所在是有较不足。市政府当着鼓励民间来参加投资，开发新的场所。啊，毋过去竞调的所在，离规片社区的人家厝是真远。今年10月，动土开工了后，由于风波不断，早起住踮这片社区的民众就搁汇集，去到市政府门口抗议。民众举报调摕票去抗议殡仪馆破坏社区安宁，因为高雄市政府要增加殡仪馆的空间，邀请企业增建殡仪馆。啊，毋过社区已经真侪界表达反对，不离个工程也是伫咧10月份打工。都一定要更新，这大家都知道的，好。但是你急着在这不满3个月的过程，你把它发照了，发照了以后，这前面还有3次的公听会，大家居民是否决的。新的殡仪馆是高站楼的大楼，伫咧高雄殡葬专区的边仔，甲附近的社区是离无干200公尺。居民希望讲工程撤照停止，啊，毋过市政府配合专案是以促进民间参加公共建设的方式来开发，而且这个所在是企业的私人土地，伫咧民国70年就已经摕到，时间比社区形成的时阵搁较早，而且开发许可嘛，拢已经依法来申请。那94年他开始提出申请，那102年我们准予他设置殡葬许可，那107年我们依照出仓法也审查通过。委员有参照考量到我们大高雄270万居民这个殡葬的需求，所以把我们地方的公听会诉求就没有列入考量。市府强调讲，高雄因为殡仪馆无够，最近这几年民众办丧事上侪等甲10天才会当排着咧听，目前真需要新的空间。啊，毋过居民指控市府完全无让步，绝对有官商勾结，会继续来抗议。记者综合报道。这正就是万金买厝边，啊，毋过有人千金买厝嘛是真烦恼，因为英国有不少的建商用辐射卡真重的钢筋来起厝，造成真侪民众健康出问题。当台湾辐射安全促进会长期间拢咧追踪，结果是发觉讲，虽然有的这款厝体钢筋内底摄出来的辐射线成分也无算真重，啊，毋过住伫迄内底的民众得到癌症的风险嘛是共款增加袂少。1985年，原联会发生全台湾第一间辐射厝，啊，毋过却无公布，一直到1992年，辐射钢筋大规模污染结物的事件才小连续起用公开。总计全台湾有超过1600户污染建筑物算是辐射厝，影响超过1万人。台湾辐射安全促进会学者用30年的时间，结果发现，就算讲居民是暴露伫咧加济量，也是有可能增加得到癌症的风险。他们有比较多的这个染色体的断裂，那染色体断裂就是会造成很多癌症的先期的一些病症这样子。那虽然我们持续研究有发现说这些断裂的细胞随着时间有变少，但是其实这些伤害其实就已经在体内了。
法案会表示，拄30年长期追踪的报告显示，拄好社事件发生到今，台湾已经有247个受害民众因为安尼得到癌症，查甫的有113人，查某的有134人，其中11个人是肺癌，236个人是固体癌。而且研究嘛表示，由于辐射虽然无上佳安全值，毋过女性若是第一届拄到辐射的年岁是伫咧20岁以下，每一届累积100毫西弗，都有可能增加得到连癌38倍的风险。辐射它其实会让物质游离，所以进到从体外，然后影响到身体里面，那要看每一个人对细胞修复的能力，那如果说细胞可以修复，它可能它的罹癌率就会比较低。根据原联会统计，全台湾超有1669户的辐射厝，其中已经拆掉的有129户。法案会呼吁，虽然得到癌症的原因也有真济，不过也是建议各县市辐射暴露群的民众，也是爱定期健康检查，才会当保证身体健康。记者综合报道。早起有环保团体开记者会，指出环保署现部锁定的空气污染的标准，伫咧统计空气内底臭氧的方法，下面环保团体的算法真差真大，讲安尼是无法度顾全民众的健康问题。若是照环保团体的算法，去年6都内底，敢若高雄林园的空气站测出来的臭氧，都已经有161公，拢超过标准了。城市臭氧的问题愈来愈严重，会伤害人体中枢神經系統，甚至引起下肢頭痛。環團第20開記者會，指控環保署所定嘅空污標準法無法度維護民眾嘅健康。根據台灣健康空氣行動聯盟嘅統計，2018年6都臭氧8點鐘超標嘅日數，高雄嘅林園站被點名有161公上多，超過5個月。美國每5年就要檢討一遍。我們從來沒有檢討這個臭氧，然後也從來不去規範說8小時臭氧，目前才是主要的這個要注意的事情，都沒有在修改。包括台南的阿蘭站要超標117公，台北、台中的7站也分別有70加80公嘅超標，就讓知影臭氧嘅問題已經愈來愈嚴重。不過環團指控環保署加民間團體嘅統計差真多。呼籲應該修正臭氧列入8點鐘平均值的判定方式，也無應該等到所有縣市車站臭氧攏達到標準，再把標準加嚴。要去跨部會的去協調我們的衛福部，好，去提供數據讓大家知道這個，去教育我們的民眾。好，然後這個我們的教育部能夠要去教育我們的民眾說，哎，這個教育我們的民眾這些空氣污染造成的傷害。外界對於我們判定方式是希望能夠建議說能夠引進8小時的一個平均值的一個判定方式。我想這個建議，我們會納到未來有關我們在修正這個判定方式的一個研議的方案之一。對此，環保署澄清是誤會，加嚴空品標準是檢過多變強。不過承諾會參考環團所提出的建議，依照可行性、技術性來檢討的方案。記者綜合報道。生活的寶貝啊，到底是啥物人佇咧控制咱頭殼內會枵會想要食好料的迄款慾望呢？啥物人催逼咱用手去捏雞卵糕，還是芳粉黏地起來撕一喙咧？中央研究院即馬透過研究鼻仔這款細隻蠓蟲的機制行動，看出人的喙焦、會枵寒餓的信號，佇咱的頭腦內底的神經安怎樣互相牽連，發生作用。有时候，当你这个控制的脑回路出问题的时候，你也可能会出现一些疾病，譬如说你可能会出现暴食症啊，或者是那种厌食症等等。我们认为这些动机系统，它们其实在运作上都有共通性，所以了解到鳄与可的这个动机呢，也有助于去了解到我们其他动机系统的运作方式。那如果说提到动机系统的疾病的话，就更多了，譬如说像忧郁症啊。或者是强迫症等等，或者是成瘾症，这些都是跟动机系统有关的疾病。中央研究院的专家表示讲，在咧研究鼻仔这款虫头壳内神经的回路的时，头一摆发觉有一款神经传送的物质，经过控制无相同的神经元，来影响鼻仔啉水也是讨食的行为。这项研究的结果也已经刊在咧12月份国际上出名的学术期刊咯。咱来讲嘉义的基督教病院，这是地方重度急救的责任病院，因为特别提高急诊室医疗的效率，特别将分药的设备结合人工智慧落去改善，搁研究要减少医护人员伫咧行大病床中消磨的时间，就是望通尽量消透急诊室内底
轻症的患者，还有加强严重的事故发生的时阵，真正会当应变的能力。取药数量不正确。系统发声音出来，经过有加提药的状况，提醒护理师要注意，家己基督教病医的急诊室引进这台电脑智慧药柜，准备要伫咧启用了后，协助急诊的病人减少等待治疗用药的时间。这个药物可以直接让我们取药，那医师看完出来之后，我们就直接给药。那对于病人的治疗来讲，这是一定是提高他的接受止痛药物啊，或是一些治疗药物的速度。这间病院是嘉义地区重症急救的责任病院。根据卫生局的统计，1月份到11月份急诊客满的通报就超过120届。不过过去急诊的治疗方式，拢是病人伫咧病床边等待治疗。这届病院参考素食业者的方式改变流程，让急诊的病人对医生看诊了后到病床的时阵，就已经得到治疗啊。从那个医师看完整间，直接就进到这个得疗素的这个医护治疗站。那在这个治疗站就做可以做抽血、给药、超音波的心电图的检查。我们预计可以缩短从病人得到治疗的时间，应该可以缩短15到20分钟以上。医方表示，嘉义市急诊患者一年超有10万人次，平均每个月拢有700-800的民众来看诊，所以减少轻症患者的数量，保持急诊室对重大伤病的救护能力，才会当来应付常常发生的紧急状况。记者综合报道。咱看到讲各行各业的专家拢咧研究拍拼改进，就是望讲一年比较一年还佫较好。过2礼拜就是新历要过年咯。台北101大楼今日嘛公布，用电脑试放今年300秒烟火影片。另外较特别的就是讲，因为新年暗会舞台比较逐影年较大1倍半，而且的交通管制的时间嘛会提早到12月23就会先开始。放烟火煞来趁着好，这是迎接2020年的台北101烟火秀。这摆烟火秀总长共款300秒，1万6000个烟火陪大家斗阵下年。因为今年下年暗会舞台规模是比往年较大1.5倍，交通管制提早到23就开始了。跟往年大概应该都是一样的。只是说今年的舞台设计是比较大，所以管制的时间呢是较往年呢提早了2天。往年大概都是12月25号在市政府前面逐步的做一些交通管制，要搭设舞台。那今年是特别提前到这个12月23号。配合暗会起舞台甲跳舞台，20早9点开始，一直到明年1月初2 7点为止。台北市周边道路会进行交管，那台北节温马上往例，为12月31透早6点开始，到2020年1月初1暗时12点，连续因温42点钟无休困。台北102世贸站甲市政府站，预计伫下年暗时9点半了后，会看车站人的状况，采部分列车过站无停。另外，台北捷运市府站务站，将为12月31暗时7点开始实施交通管制，一直到元旦透早4点40分恢复正常。管制期间，无开放民众入来坐车。另外，管制区内各个客运站嘛取消停车。记者综合报道。台湾的首都看完，咱来看俄罗斯的首都。俄罗斯国内联邦安全局 FSB 的总部是设伫咧因国内大都市莫斯科的市中心。12月19迄天，这么重要的所在竟然发生枪杀的案件。目前所在已经有1个人死亡，5个人受伤。凶手嘛去互联邦安全局内底人员现场压枪挾死。警方当地咧调查这个犯案的人到底是什么身份、什么款背景。俄罗斯联邦安全局 FSB 伫莫斯科的总部附近，当地时间19暗时发生枪击案，一个枪手伫总部外口连续开枪，造成一个联邦安全局的人员死亡。枪手已经被打死，警方正在调查伊的身份甲动机。Что мы увидели, мы услышали сначала хлопки, а потом увидели, что у шлагбаума лежит полицейский. Вот. И он там достаточно некоторое время лежал, потому что боялись выйти. 俄罗斯枪的管制非常严格，民众必须要通过特地背景审查才会当摕到执照，所以俄罗斯真少发生大规模的枪击案。有民众翕到案发的部分，枪击声是连续单1分外真久。俄罗斯联邦安全局 FSB 正是苏联国家安全委员会 KGB， 普廷在投入政党进程。
捌伫遮工作16年久，这个地区伫市中心，而且离克林姆林宫无到1公里，所以非常敏感。伫案发的前几点钟，普廷伫克林姆林宫举行惯例年尾记者会，时间是有4点钟，伊嘛互记者问到2024任期结束了后，敢会搁再参选，但是伊无正面回应。 конституционное право вернуться на должность президента, потому что это было уже не 2 срока подряд. Некоторых наших политологов, общественных деятелей смущает. 目前俄罗斯宪法规定，总统上侪当连任1摆，但是无规定继任了后敢会当搁再参选。普廷表示，伊在考虑修改宪法，增加国会权力，而且规定总统继任了后袂当搁转来参选。有分析指出，普廷安尼做是为着要减少总统的权力，互以后担任职务的时阵，会当继续掌握大权。记者综合报道。咱话来讲，欧洲法院伫咧12月19裁定讲，西班牙的政府应当就要甲进程，因为主张因国内自治区卡塔卢尼亚独立，煞去互因掠起来监禁的欧洲议员 Junqueras 放出来。虽然 Junqueras 本身也是卡塔卢尼亚自治区政府正任的副主席，不过欧洲法院是讲，因为伊是欧洲议会议员，这个职务本身是有法律上的免职权。 伫咧西班牙巴塞隆纳街头，数十个支持加泰隆尼亚独立的民众，要求马德里当局把目前互人关的加泰隆尼亚正任副主席芬克拉斯放出来。Es la sentencia que esperàvem, una sentencia justa i a veure què fa la justícia espanyola。欧洲法院19裁定西班牙加泰隆尼亚独立运动人士芬克拉斯，伫咧今年5月当选欧洲议会议员了后，就有法律的免职权。马德里当局应该把伊放出来，予伊实行议员的职务。流亡比利时的前加泰隆尼亚自治区主席胡伊格蒙特嘛道赞声。Que s'ha de revisar la mala praxi de la justícia espanyola en el procés i condemna dels líders catalans。欧洲法院的判决会带来什么结果，目前也唔知。不过，这敢若表示会推翻西班牙最高法院伫咧7月时无爱互芬克拉斯停止审请扣押的决定。芬克拉斯是伫咧5月欧洲议会选举的时，他就有参加筹备马德里禁止的加泰独立公投，伫咧西班牙互人审请扣押。不过，伊有完顺利当选欧洲议会议员，但是被禁止离开家国宣誓就职。记者综合报道。 咱来讲，英国国会昨继续开议，英国的女王嘛照过去的例去到国会发表演讲。见面一开始，女王就表明讲，英国政府上优先的工作，就是明年正月30日，定着要对欧洲联盟顺势脱离出来。Close the door. It's BlackRock. 英国国会伫英国19开机，代表女王的王冠团练官扣下院关伫门关，弄门晒了后才当入去。团练下院议员去上议院，听女王发表演说，也就是故作地数，首相强生嘛伫队伍。拄伫国会选赢伊表情看起来真轻松，女王演说一开始就讲，明年1月31会脱欧。My Lords and members of the House of Commons. My government's priority is to deliver the United Kingdom's departure from the European Union on the 31st of January. 女王嘛宣布改革计划，包括对全面健保 NHS 投入较侪资金，以便正确采用积分制。这是女王9礼拜以来第2摆发表故作地数，顶一摆是10月14。故作地数毋是女王写的，是由执政的保守党写的，强看做政府未来的施政重点。了国会就正式开机。 按照大选中输给工党所认为强盛的政策并无望。In this Queen's speech, the government has tried to mimic some of the priorities and, interestingly, much of the language of Labour policies, but without the substance. If there was one resounding lesson of this election campaign, one message I heard in every corner of these islands. It's not just that the British people want their government to get Brexit done, though they do. They want to move politics on and move the country on. 强生对工党这期轻松回应，对苏格兰民主党议员批评伊鼓吹苏格兰举办独立公投，一直耍手机，向议员口说无礼貌。支持了后的苏格兰民主党在大选中摕到48席。党主席史特金已经表态，明年支持苏格兰第2摆独立公投，买好支持脱欧的强生政府领导。记者综合报道。地方的放送头，咱来讲离选举的时间哪来哪往。
台中地检署的陈宏达检察长特别出面，含真婚林阁蒋中剧团做伙人红啊野布袋戏，宣传反贿选的政策。嘛提醒民众讲，选举唔通替人买票，嘛唔通收人的钱来买票。搁有，若是检举人买票，嘛有奖金通好得。种种的用心，就是望要顾全选情以令，真正有法度发挥效果。我请所有的选民来检举贿选。离大选的时间哪来哪往，台中地检署检察长陈宏达特别让布袋戏呼吁全民做伙反贿选。无要讲落长的法规，金婚林阁蒋中剧团捌伫新秀宫的头前来办布袋戏，就是要用上在地的方式来宣传选举无买票、无卖票，大细汉拢来监督。阿公啊，较紧的，较紧的哦！呼吁咱的选民袂使咧买票，嘛袂使咧卖票，来端正这个风气。检举贿选的奖金。总统的奖金会使1500万，立法委员的奖金嘛会使领到1000万的奖金。反贿选各民主，若是检举贿选，阁会使得奖金。根据法务部的统计，全台湾为97年到106年检举贿选的奖金金额，当年拢超过2000万。这10年的总金额超过6亿。检察长陈宏达表示，反贿选若是民主法治观念的落实，袂使讲是社会改造工程的一部分。反贿选的观念代代传，互台湾的民主定根伫每一个人的心肝内。记者综合报道。台湾的艺术水阁好，国情解说2句，互你做参考。解说，解文说字。布袋戏，无论是各派、世界派，还是欧洲派，人讲这真正台湾文化一项重要的代表。国情要来甲所有咱这观众朋友，咱来开讲一下。咱咧看布袋戏，真要紧，就是这些红仔请出来，伊会先念4念8，就是4句联，有的5字，有的7字。干那4念8见面，你就知影讲，这个是君还是神？当然4念8有真济吼，是取过去古早人的诗词。你像讲孔明出场，无论倒一团布袋戏团啦，定拢会念迄首讲：大梦随仙阁，平生我自知。草动春水竹，窗外日迟迟。毋过嘛有真济，是真正这个布袋戏这个艺术家，这个主演讲口碑，这个仙呢，因家己编出来。有当中吼编了好吼，这团原来会扣迄团，迄团原来佫教别团呢。国情来讲2首啊4念8，咱来想讲，到底这是倒一款的角色，倒一款的红仔要举出来。头一首咱来讲，一条天子一条神，万里江山万里民，文官一笔安天下，武将提刀建太平。这首4句联，布袋戏的4念8，我还记得讲细汉的时阵，阮老爸就捌教我念。对啦，你敢若听这个4句联内容，相信讲所有观众朋友，你一定会到讲，这百面皇帝呢，有影啦，一条天子一条神，正手边文官一笔安天下，倒手边讲武将提刀建太平。有当中宰相嘛，挺好念这首呢。当然有君自然就有神，有迄个小生，嘛有迄个天仔叫，一出去毋才会闹热。过来，国情要佫讲一条，这就是正。天仔叫的4念8，见面头一句讲：内山出好茶，东海出灵溪，盈盈无事使，掠杀头顶白。吼吼，你敢若听这，嘛感觉讲，迄是国情较含慢念，来用迄个较技巧、较刻骨的腔口，较刻骨迄种讲法，袂输敢若地沟烂咧流，安尼讲出来就佫无相共啊。毋则原来有的主演吼，伊后壁2句无接讲盈盈无事使。掠杀头顶白呢？伊讲内山出好茶，东海出灵溪。若拄着水查某囡仔，完全拢我的。嘛有人安尼讲啦。过来讲第3首，相信讲你听完，你嘛一定要会着讲，到底倒一种角色出场会有这首4念8。心罗万枪犹明界，牛头马面两边排，善恶到头将有报，祸福分判转轮台。正讲的。这正就是阎罗王、阎罗天子所念的4念8。你注意哦，布袋4念8吼，有当中无咧读文呢，中间嘛会掺2句白话，无一定拢接文言音，无一定拢照读册音落去读哦。
这是正布袋戏见面分君臣的四连八，一个翁仔请出来，你就知影讲到底这是倒一身的角色。过来国情布袋戏的文化公园，咱换来看平埔族的文化。南投埔里的图书馆近来才咧推动生活博物馆的计划，开课教学生学平埔族用过挑花刺绣的手艺。啊，不过你注意看，因运用的材料不是普通的布，是玻璃纸厂生产出来纸的纤维，啊，切出来的料芯嘛真特别，真奇卡。咱做伙来看卖。老师哪解说基本的编织技巧，哪示范互学员看。这个课程是以平埔族传统技艺编织为主题。上界特别的是用的材料，毋是麻啊、竹啊，也是线，是在地玻璃纸厂业者创新研发的纸纤维，而且这种材质的韧性和耐水度拢真好，还蛮好编的，它的柔韧度还蛮好的。纸缎带它的感觉比那个束带来的柔软，然后触感来的滑顺，就是不会有它的危险性，但是又比纸张的纸质还要坚韧一点。它是从木纤维由来的一个编织材料，它的这个产季跟它的这个长度就比较没有受限啊。手工编织是平埔族真重要的传统文化技艺。南投埔里镇立图书馆为了推动生活博物馆计划，特别办平埔族编织研习课程，佮结合创新的纸纤维，去引民众同齐来学。啊，这个编织出来物件其实迄就会当第一嘛防水啦，嘛环保啦。传统造纸结合科技，变甲真实用佮实行，佮运用伫生活当中，互文化佮较有生命力。埔里镇公所嘛计划要争取创新计划，帮助传统造纸的业者找到转型的机会。希望未来埔里的纸会当变成地方上有特色的文创产业。记者综合报道。咱话来讲，屏东那边仁和村村长招一寡志工，将别人买伫的砖啊重新拆色，改变做真有特色、真侪砖头，咱拢毋捌看，敢若假有的特别砖塔、特别造作的艺术，咱嘛同齐来看卖。村长甲志工当咧为遮的废砖啊就色。屏东南边仁和村的村长罗丽美打算伫这个科辅寮公园打造一条新的健康步道。步道两边的造景，就是用捡来废砖啊废物利用，变做结合匠人创意的装置艺术。我们是收集人家不要的那个空心砖，然后把它彩绘比较漂亮啊。我是预备要做成一个健康步道，用那个鹅卵石，然后用那个空心砖把它隔离起来。一早起都真侪志工要来参加彩绘施工，讲若是会当斗阵，甲社区装好水水，收到就感觉真欢喜，真有成就感。希望返过健康步道会当吸引更较侪人来到那边佚佗。觉得心情会很快乐，因为会吸引很多人来这边走，然后下午的时候就会很多人来这边散步，那就会觉得说我们做志工就很有意义。仁和村的村长罗丽美强调，完工了后健康步道会配合边仔的莲雾花灯、五两石两边的装置艺术，也欢迎民众翕相打卡。望游客若是来到科辅寮公园，若会当观光行搭，也看会到和以前完全无同的风景。记者综合报道。台湾人大家拢真拍拼，望讲一砖头一砖头的特色。来讲南投鱼池，鱼池乡遮种红茶面积目前才有400几家。啊，乡公所特别举办煮红茶、冲红茶比赛，望讲用无同款的泡法，广告互红茶销路更较透咧。在练习的时候发现，它很难在同一个。南投县基地乡头摆举办煮红茶比赛，主办单位提供中等的茶米，予选手运用形形色色的器具来泡茶，每手交8名茶米专家来比拼。中等的茶叶，那就是要考验选手的能力，对这个水质的掌握，对温度的掌握，对冲煮时间的掌握。透过这次的比赛，我们了解到说，原来红茶可以有这么多的冲煮方式，那对整个红茶的推广上面，我们会有更好的方向。因为日月潭向山游客中心有不少游客行较高，所以鱼池乡的咖啡产销班嘛利用休假日去现场摆摊拍咖啡豆啊，让游客认捌咖啡的生产过程。很特别，第一次看到咖啡原来是长这样子。青岛游客唔是看到也采啲嘅咖啡豆嘅，咩唔係講，我就用嚟去處理。遊客看到講，人家採啲真件就種到啊度嘅咖啡豆嘅，唔講買到價。
香港所表示，目前起伫向嘉比种植的面积已经超过60公顷，因希望辅导嘉比产销班发展，嘛协助推广嘉比甲红茶提升产业的经济效益。记者综合报道。鱼池看嘉比甲红茶，咱来看云林的四湖，遮即阵啊，真侪饲乌鱼子的业者拢咧拍乌鱼子，为着互现代人食到较无负担呢，因的乌鱼子嘛饲料拢较正，食到吼讲对身体较袂有遐大的伤害，咱做伙来欣赏看卖。一鼻一鼻的乌鱼子放伫车顶，准备要杀去地动。这个动作，逐日就爱做几若摆。目的就是希望减少乌鱼子的水分，互肉质更较杂白。对，较会杂啦，较 Q 啦。用这天然的较水，伊的乌鱼子较会金头。逐工一工也两变。少恁吼，伊用你拍的加做好。前较早阮就是拢安尼咯。用传统方法做乌鱼子较够工，不过口感会加较 Q。业者嘛讲，为着下现代人的口味，因会甲乌鱼子是较正咧，毋但会使表现乌鱼子的芳气。嘛，互消费者食了较无负担。消费者拢爱盐分较低咧吼，较袂较健康啦。食伤咸到讲会对儿子无好啦。因为产期的关系，一般乌鱼子拢是过年时啊才有通食，或者是摕来送礼。业者表示，乌鱼子就是爱选大鼻的，色水无共款，其实食起来袂差伤济。11月尾到12月，到咱旧历过年。以前就拢有啊，肉较厚的，伊个较会吸。这色猪在人喜的，色猪拢差不多食拢共款。云林区议会逐年拢会办乌鱼子比赛，就是希望会使鼓励业者用心做乌鱼子，通甲云林出产品质上好的乌鱼子推销通人知。记者综合报道。世界真神圣，咱来讲吼，为着要观测日头风，有一只专门咧探测日头的太空船，飞年外，今年9月飞去到离太阳700万公里以内的所在。科学家嘛发觉讲，日头风会造成真大的加速。日头风是由日头透过高热电能量，甲周围大气层，就是里面当中的带电粒子，向四周围发射出现象。大部分的人生生活伫地球，毋过对于太空中运行的太空船，甲人造卫星是越来越瓦靠。那日头发射出来高速带电粒子，若是威力超过一定的程度，对这太空设施可能会造成伤害。On the Earth, we're protected by the Earth's magnetic field and the atmosphere of the Earth. But once you're out in space, away from the Earth's magnetic field, those can be a danger to not only astronauts but also spacecraft. Parker Solar Probe is trying to get the basic science that will allow us in the future to be able to predict those solar storms the way the meteorologist predicts weather here on Earth. 帕克号以长度圆的立新轨道射日头，今年9月份头一摆挖掘到加瓦日头430万英里，差不多是690万公里所在。科学家以观测大水墙来形容。咱伫地球当然卖当观测，或者是测量一般的日头风，甲有伤害性的日头风暴。毋过，迄就是咧水墙的下骹，被动观测由顶头流落来水。若帕克号挖掘日头，就是爬到水墙顶边，直接去看河水水量甲速度的变化。当然，目前帕克号甲日头近距离接触过一摆，资料也是真有限。毋过，伫一期的任务时间，也就是2025年之前，帕克号佮正面拄到日头24摆，其中上近的一摆就是伫明年1月份。记者综合报道。来讲，法国西南边有一间古堡，因为火烧毁掉，伫咧网络大家募款，全世界各国计共有25000多人。竟然拢有地缘金，欢喜要斗分批，要甲这间古堡修理复原。12月7日，有真侪斗出钱的民众，就去到古堡举行 party， 讲要庆祝，欢喜闹热一个。伫法国卢瓦尔的莫特香德涅城堡，伊的产权所有人伫世界115个国家，总数有25000人。为荷兰来的这对退休翁仔堡，就是其中之一。这个月7日特别落兰。参加城堡的所有权人的耶诞派对。Exciting, yes. Excitement. Yes, I'm happy for him. Very excited. Yes. to be a part of the castle. Yes, a co-owner, you can say. Yes. And yes, it's very special because in Holland we don't have the opportunity to buy something from a castle because it's all
by the government or by private investors. 13世纪起嘅原本是补考加在模特相人嘅城堡，中5世纪被人拜叫英国人提起。1932年发生火灾，加上无人维护，便拍远去，面对强铁道嘅命运。好在在专门挽救甲保存遗迹嘅达泰安博主平台，发起一人59环救国宝行動，順利喺國際引發熱烈回響，獲得160萬歐元嘅資金。It's really good to have an investment and that interest in the property, and to be able to go along and see how progress is being made in bringing it back to life. 原本有3款所有人會當行使城堡使用權，目前明年開始甲民眾分享，計劃一年開放2萬人參觀，會當替國寶帶來20萬歐元收益。記者綜合報道。休困日出門上要緊，好天就好，咱就看好真。北部19度到22度，中部20度到24度。南部21度到26度，东部19度到24度，金馬平湖13度到21度。感謝你收看今日公視台記台下晡新聞，我是郭國清，後禮拜同這個時間咱再會，多謝你。